大家好，我是家辉老师，今日要来小解台语中国字认证的听力的部分，佮会小解要安怎加强哦。好，安尼咱先来讲听力的部分。家辉老师要来分享台语认证听的物件，希望会当帮助第一，就是爱加听 Podcast 台语的新闻，甲台语的放送。第二，甲第三是考试的物件。第二点，伫考试的时阵一开始放音乐，填大本试题时，就爱开始看题目，安尼等甲请回答的时阵才有法度讲出来哦。第三，伫第一条题目念煞，时间还袂了的时，请把握时间看第二条题目，若是会当照安尼的进度。你会比别人加足侪时间去准备题目哦。这是家辉老师考试的迄个美感，搁有即个我咧教学生的过程中，心得。来，就是听力要安怎加强哦。第一，建议会当加听台语台、台语新闻，你会使去电视台、14台。中昼的时阵会知影，下暗拢有哦。搁有爱加听一寡台语的 podcast， 譬如讲台湾人台湾书，逐工一百天文图，也是台语的放送，像讲周婉淼教授的咱的岛史、咱的历史，这是真赞的一个放送的节目。搁有本来的我来逐头讲，英国的101台语开讲，这是林聪明林老师的电台。搁有家辉的台湾故事哦，这是我家己的，这是家辉老师家己的。有10几个故事，你会当去听，这拢是我家己写的。搁有即个台湾网报，拢是网报有线顶的台语语音的迄个影片会当来看，会当来读。为遮连结，拢会当听到无共款的台语知识，去推荐大家做伙来听甲学习。遮线顶的资源拢会当帮咱认证的练习。若是有需要做的题目，请参考这篇文章。我会甲连结放伫咧影片的下骹，请大家会当看卖。详细内容拢会伫老师出的台语认证中国字下工出现哦。所以，你若有想要加熟悉听讲读写的秘诀，会当支持老师的讲义，我拢会甲即个连结放伫下骹。好，今日就讲到这了，大家再会。